你人蹲好，好跑。哎，你看准跑逃跑的路线，点完之后赶快跑就可以了。跑在哪呀？快跑快跑！你没搞反呢，那个椭圆你要朝屁股转，不是你们那么有些不转，有些。再最后一个了，这看怎么转，这是模样到底是哪一头朝下？随便呗。你赢不能对着对。看着，不炸不要紧。不便宜。小时候随便一卖几百块钱，几十块钱一壶。这个是30还是40块钱一壶？这是30。又不响。你俩就放我30多块钱可。哎，就玩这个，玩这个。点一个，这个好看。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。只要把这个引一点就好，它有这么长，知道吧？哥哥加油！哥哥加油！哥，点了就跑。加油！加油！好，快跑！快点！快！加油！快！快！不用摸耳朵。王子干嘛玩？王子涵，干嘛点一个？点不点一个？不要紧，点完就跑。不玩这个了，玩这个还有两个。我害怕，我要等在这里。等在这里。乐子，来继续点，不要紧。哎。我害怕，怎么办？快跑！暂时不唱，之前别个房里跑会放老鼠庙会放。妈妈给你，这个你的，你去放呗。我先放下这个。那别个一天会赚一点，就赚几万块钱一天会。这个还没点。那你点了呗？这个一下子又不炸。他不剁现在都不。他不剁，他下的整个是卷的，哦呗，他再搞那个跟陀螺一样的。是的。那个等一下呗。这个你的点呗，来，王子涵过来，过来，怕车队。哟，这个怎么这样子？哎，这个不行，这个有问题。最后一个了，这一下搞不连了。这不是，这不就人玩你吗？你那个仙女棒呢？我刚你车上还有五盒仙女棒。妈妈，放这个。我爸离他远点。你往前面去点，快跑，王长，快跑！快跑，他去的，快上来，往这边来的。哎。小心点，妈妈烧进去了，王刚。我这鞭炮是摔回的。能不能给照他呀？你昨天卖的，还怎么照他嘞？我之前买个跟丽花也似的，买的不然，啊？就是一个小的。你这都下去了。哎，真是坑的都是。我当天如果卖去问题的话，会太亏。放着看，放烟花，让他也看一下。不搞就两个。你点，你不管，你给不点。
跟刚才一样的有机会跑。这影子很长。不要紧，这个没有危险的，有危险没给你买。点完就跑。跑跑跑，进来上来。这么帅火这是。带着带着带着。哦。还骂。还骂还骂还骂，带着高矮子。好，开始电。过来，过来，不跑，不跑。快点到这里来。过来。往后退，喊，喊，往后退。好帅啊。